连续加了4天班，就睡了2个小时，刚躺下。老婆，快起来，我妈要来了，我得赶紧去买酿豆腐的料，我妈就爱吃我做的这个。我妈来的时候，你倒是记得说要避嫌。妈，快进来，路上累坏了吧？之意啊，这都几点了还没起？我儿子一早上忙里忙外，你这当媳妇儿的也不知道搭把手，地上都能看见灰了，去把地拖了。跟你说话呢，听见没有？阿姨，在这个家里，我不是保姆。你看娶的什么媳妇儿？妈，你别生气，之意就是不懂事儿，我慢慢教他。你这是要去哪儿？避嫌啊！你不是常说男女有别，长辈在的时候要注意影响。避嫌？什么避嫌？说的什么胡话？老公，这是你教我的规矩，长辈在，夫妻要避嫌。您妈来了，我们俩在一个屋檐下都有不便，我出去住2天，等您妈适应了我再回来。从明天起，家里实行分账制，各花各的，谁也别想占谁便宜。我的退休金，我儿子的工资都是我们娘俩自己的，你赚的钱也自己留着。妈，您少说2句。行，妈，我没意见，账目分明，日子才好过。我每月8300退休金，加我儿子工资，我们娘俩过得舒舒服服。往后你休想从我们身上蹭1分钱。您说的对，那咱们就把规矩定细致些，免得日后互相扯皮。老婆，你别当真，我妈就是说气话。谁说气话？今天就把规矩定死！你天天大手大脚，全靠我儿子养，往后1分便宜都别想占。好，那咱们就说说具体怎么算。妈，要不咱们分个大类就行，别算得太细了。大类小别有什么区别？要算就算清楚，省得日后说不清。妈，您确定所有家庭开销都要 AA， 没有例外？当然，我活这么大，从没占过谁的便宜。好，那从下个月1号起，所有家庭开支咱们当面核对，当场结清，绝不拖欠。这是您亲手定下的规矩，我只负责严格遵守。哼，盘账就盘账，我倒要看看离了我儿子，你还有什么底气？这卷纸3天前刚换的，你是不是用的比我多？下个月你多 A 几块钱吧。行。之意，这才对嘛，彼此独立，互不依附，这才是新时代夫妻该有的样子。等等，上个月你用电比我多3度，一共1块5毛3，你得补上，1年下来就是150，积少成多啊。对了，跟你说个事儿，下周我把我爸也接过来常住，老家没人照顾他，住这边方便。行，我知道了，那我也提前算好这笔账，免得到时候手忙脚乱。你算什么账？人来了招待好就行了。欢迎啊！欢迎啊！欢迎啊！哎，快起来！这沙发摸着跟真皮似的，也不知道坐着舒不舒服。这电视买这么大干嘛？现在年轻人谁天天看电视？之意啊，我跟你爸大老远过来，你也没提前备点水果零食，这待客也太不周到了吧？妈，我们平时忙，家里不怎么备零食。行了行了，儿啊，我饿了，让之意去做几个硬菜，我跟你爸坐1天车累坏了。爸妈，欢迎2位。开饭前，咱们先把入住之后的开支说清楚吧。开支？什么开支？我来儿子家住还要交钱？老头子，你听听这话！之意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按咱们之前的约定，所有家庭开支均盘。现在家里多了2位常住长辈，得重新核算。这套房子120平，2位住的次卧带独立卫生间，一共25平，同地段同户型次卧市价月租3000，我给2老算亲情价2500，水电燃气按人头算，2位承担50%，每月预估800。伙食如果一起吃按人头均分，如果分开吃，厨房使用费另算。你这是把我们当租客了？我们是来儿子家养老的，不是来交房租的。之意，我们是长辈，不是外人，这么算是不是太生分了？爸，我理解您的想法，但这是咱们家共同定下的规矩，不是我一个人的意思。是周浩提出的 AA 制，妈也当着全家人的面说过，绝不占别人便宜。这规矩定下了，就该一视同仁，不然规矩就没有意义。你的什么媳妇儿？周浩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这不是针对2位，是这个家的所有人都要遵守的规矩。周浩当初也是这么对我要求的，我只是照单全收而已。回屋。别这样，那是我爸妈。我知道，但咱们的协议里没写家人可以免费居住。当然，你也可以选择用你自己的工资全额承担他们的所有费用，我完全没有意见。那能不能算便宜点？便宜点可以，但规矩不能破例。这不是我针对你父母，是你自己定的游戏规则，我只是照着执行。
早知道就不提什么 AA 制了。晚了，规矩一旦立起来，可没有后悔重来这一条。妈，您在做早饭啊？不做早饭，难道一家人都饿着？妈，咱们说好 AA 的，这是我自己买的。您要是想喝，我可以按市价算给您。一家人分这么清干什么？志毅，你这样就没意思了。正好，你把碗洗了吧。妈，谁用谁洗，这是咱们之前说好的原则。什么儿媳妇，比外人还外人！志毅，你是不是又惹我妈不高兴了？她晚饭都没怎么吃，说心里堵得慌。还有你那个小冰箱，没必要分得这么清楚吧？我没惹她不高兴，我只是没答应帮她洗碗。一个碗而已，你多洗一次能怎么样？今天是一个碗，明天就是一顿饭，后天就是全部家务。我不想开这个头。周浩，这台冰箱是我自己花钱买的。你当初说 AA 的时候，可没提过个人物品要跟长辈共享这一条。一台冰箱而已，用得着这么计较？那我问你，上个月你说我多用3度电要补1块5毛3的时候，你计较过吗？那不一样，电费是明摆着的数字，冰箱这种事儿哪能算得这么细？数字面前，从来没有这种事儿不算得到的。周浩，规矩要么对所有人都一样，要么就不该叫规矩。志毅，我妈脾气是急了点，但她是长辈，你多担待担待，家里能太平点。担待。周浩，这场婚姻是建立在你提出的 AA 协议上，不是建立在谁迁就谁的基础上。当初信誓旦旦说要经济独立的人是你，现在跟我谈担待、谈孝道的也是你，你不觉得自己前后矛盾吗？规矩不是用来讨价还价的，周浩，你比谁都清楚这一点。协议第3条写得清楚，个人财产不可侵犯。妈用了我的东西，不按规矩收费，没有毛病。那是我妈，她还能拿你东西不成？这条协议下面有你的电子签名。周浩，规则要一视同仁，不然它就不叫规则，叫工具。这些规矩当初都是你亲手定的，我不过是照着你的标准认真执行而已。哟，媳妇儿还拿着协议教训儿子呢，真是能耐了。妈，这不是教训，是每个人都该遵守的约定，包括我自己。志毅，你有没有想过把这份协议改一改，至少对我爸妈松一点？协议不是不能改，但要改得咱们俩坐下来重新谈，白纸黑字签字，而不是你一句他们是我爸妈就单方面破例。周浩，你要的是特权，不是公平。你又在写什么？算一下爸平时看电视的专属电费，从这个月起，客厅电视单独核算，不算进公共电费里。志毅，你别太过分了。我只是在执行咱们的 AA 制约定，如果你觉得不合理，我们可以随时终止协议。谁说要终止了？我就是觉得你没必要这么较真。较真的人不是我，是当初非要立这个规矩的人。你要么全盘接受，要么现在就说清楚，咱们重新谈一份新的协议。怎么了？这是又跟志毅吵起来了？没事儿，妈您别管了，早点休息。不管，这日子过得憋屈，我这心里能不管吗？你这个媳妇儿越来越不像话了。这个媳妇儿我算是看清楚了，一点情面都不讲，等着瞧吧，看她能横到什么时候。不就是台洗衣机吗？我倒要看看，这也算你名下的私有财产。他不是要 AA 吗？他的饭自己解决，我又没拦着他。这外卖油太大了，吃着不习惯。不习惯也得吃，谁让家里没人做饭？至于吗？洗衣机的事儿，我心里有数，你别管。傻站着干什么？还不快去劝劝你媳妇儿，别整天跟外人似的。妈，我知道了。
妈，您是不是用了我梳妆台上那瓶精华液？我就用了一点点，怎么了？当婆婆的用儿媳妇点东西还不行？妈，这瓶精华30毫升2800元，您大概用了3毫升，折算下来280元。这是我的私人物品，您要用可以提前跟我说。给脸，出门到家了，用点东西都要钱，自己买也划算。谢谢妈，下次您要用提前说就好。我妈用你点护肤品，你至于收钱吗？传出去像什么话？传出去像什么话跟我没关系，我只知道从纸巾、电费到护肤品，规则渗透到每一件小事里。不是我要算这么细，是有人总觉得一家人不用这么亲，却只在占便宜的时候提一家人。知意，你变了。我没变，我只是终于开始把你教我的东西用到了你没想到的地方。你这鱼哪儿买的？看着挺新鲜。进口超市野生深海鱼，多少钱一斤啊380一斤。380，这么贵，你也太舍得花钱了。我儿子上班挣钱多不容易。妈，我花的是我自己的工资。就你一个人吃不浪费吗？一家人吃独食成什么样子？爸妈如果想吃，我可以帮忙代购，食材费实报实销，另收一点代购加工的辛苦费。妈，大家的时间和精力都是有价值的。当初喊着要 AA 的人，大概没想过有一天规矩会用到这么细的地方。可规矩就是规矩，要么全都遵守，要么当初就别定。这媳妇儿是不是有点较真过头了？岂止是较真儿，我看他是故意的，就是要恶心我们。这日子怎么过得跟打仗似的？怪谁？还不是当初这个 AA 制搞的。现在好了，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听说你婆婆最近老在阳台那边转悠，你多留个心眼。知意，你能不能别这样了？我爸妈年纪大了，你就多包容包容他们。包容周浩，我们的婚姻是建立在 AA 制约定上，不是建立在谁迁就谁的基础上。当初信誓旦旦说要平等独立的是你，现在跟我谈包容、谈孝道的也是你，你不觉得前后矛盾吗？这场婚姻从一开始就不对等，你想用 AA 制躲开传统婚姻里该担的责任，却又想让我承担传统儿媳的全部义务。天底下没有这么便宜的事，周浩。也是时候把最后这道账也理清楚了。妈，谁让您用我的洗衣机的？我用一下怎么了？洗衣机不就是用的吗？多大点事儿！妈，这台洗衣机是我婚前自己买的，带烘干功能，一直归在我的个人财产名下。协议第3条写的明明白白，您要用得先问过我。怎么什么店呀？来儿子家住，连用个洗衣机的。知意，你妈也是好心帮着分担点家务，你至于这么较真儿？爸，我理解你的心意，不是普通家电，它是我婚前的个人财产，协议里写的清清楚楚。是这份好心，我担不起代价。妈，您把我那件真丝衬衫也一起洗了？不就一件衣服吗？跟别的一起洗能省点水电。妈，这件衬衫的价钱够您买10台洗衣机的烘干程序了。知意，你怎么把我妈弄哭了？还不快道歉！道歉，该道歉的是未经允许乱用别人东西，还弄坏3000多块衣服的人。这笔账我会列清楚，维基费和赔偿金，还有这台洗衣机之后的消毒清洁费，都记在你名下。知意，你别不依不饶的，我妈都吓成这样了。吓成这样的人，从始至终都不是受害者。周浩，你分得清楚吗？不就一件衣服吗？至于闹成这样？我从小我爸妈就教我亲兄弟明算账，过日子不能稀里糊涂。我表姐当年嫁人就是因为钱没算明，最后受了天大委屈，怎么到我妈这儿就不行了？周浩，你这话说的真好，可你怎么不想想，你妈今天弄坏的正是亲兄弟明算账里该赔的那一份规矩，你到底想不想一视同仁？儿子，你别理他，妈知道你心里向着我。妈，您别哭了，我明天就给你买台新的。知意，算我求你了，这件事别再计较了，行吗？这不是衣服的事儿，是规则的事儿。你的规则只用来约束我一个人吗？我这是来儿子家享福的吗？我是来受气的呀。
妈，您别这么说，知意也不是那个意思。不是那个意思，那他是什么意思？非要逼死我这把老骨头才甘心？儿子，妈跟你说，这个媳妇是越来越不听话了，得想个办法治治她的性子。妈，我知道了，先让我静一静。这个男人永远分不清对错，只分得清亲疏。他妈一委屈，所有道理就都不算数了。至于谁的东西被损坏了，谁的规矩被打破了，他根本不在乎。行，既然规则只能靠我一个人守，那就让我来守到底，看看到底谁先撑不住。不是吧？他爸妈来住，他连招呼都不跟你打，还反过来怪你计较。他觉得我是儿媳就该无条件包容，可当初喊着要 AA 要独立的人是他自己。洗衣机的事儿我听说了，你婆婆倒是会演，一哭二闹的，脏了你的东西还有理了。可不是嘛，我这边证据都留好了，他那边眼泪说来就来，倒显得我小题大做。你别自我怀疑，弄坏东西的是他，理亏的是他，跟你会不会心软没关系。我知道，只是有时候真的挺累的，一个人扛着这些，连周浩都靠不住。我早说过，这种双标 AA 制根本就是坑。他想算钱的时候跟你算钱，想讲人情的时候跟你讲人情，好处全让他占了。我也不是非要算这点钱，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。凭什么他定的规则只用来约束我一个人？但你也别气坏自己，实在过不下去就散。你自己能挣钱，长得又体面，离了他只会过得更好。对了，你也别太硬邦邦的，要不试着缓和一次。要是他们领情还好，不领情你再硬闯也不迟。其实我也不是没想过低头，也不是没试过好好相处。婚姻里的公平不该只靠我一个人坚守。不管你选哪条路，账都得留好，这是你唯一的底牌，别心软就全扔了。放心，我从来没打算心软。爸妈，周浩，吃饭了，今天我请客，不用 AA。这鱼煎的有点老了，火候没掌握好。就是，以后少买这么贵的菜，过日子省着点。你这一顿饭得花好几百吧，太浪费了。而且这鱼刺也没剔干净，万一卡在你爸的喉咙怎么办？就是做饭这种事儿，你多用多心不行吗？我倒觉得这鱼挺好吃的，你妈就是嘴刁，别往心里去。这顿饭做的挺好，别往心里去。谢谢您这句话，爸，我只是想通了，原来不是我不想好好相处，是他们只愿意在占便宜的时候才讲一家人。知意，谢谢你。先别说话，好好睡一觉，明天就好了。知意，别走。这2天的药钱和饭钱我 A 给你，咱们说好的 AA， 我不想欠你的。好，知意，这样谁也不欠谁，多好。是啊，谁也不欠谁，挺好的。从今往后，再不会对这个男人抱有任何多余的期待了。妈，阳台是公共区域，您堆放的私人物品占用了大半空间，占用费500，新洗衣机的额外电费100，水费增额50，都列在表格上了。这也太能算了！妈，阳台本来就不大，您的洗衣机和晾晒的衣物占了差不多1半空间，占用费算得合理，水电费也是按实际消耗算的，没有多算1分。有你这么当媳妇的吗？知意，你能不能消停点？我妈用个阳台你都要收钱。阳台的公共属性是咱们签协议时白纸黑字写清楚的。周浩，这不是我针对谁，是规矩摆在那儿。你听听，你媳妇儿现在连阳台都要收钱，这日子还怎么过？妈，我知道了，让我静静。知意啊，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事情做太绝对，谁都不好。爸，我只是在遵守当初定下的规则。要实行 AA 制的人是周浩，我只是按约定执行而已。这个家到底是怎么走到这一步的？这个家到底还值不值得我继续守下去？
拖欠了2个月的网费和公攀费用，提醒过好几次都没人当回事。规矩就是规矩，没有例外。这王怎么回事？卡成这样！怎么回事？王怎么突然没了？儿子，快去问问你媳妇儿，是不是她搞的鬼？当初提出 AA 制的自己，是不是从一开始就错了？之夜，家里网怎么断了？你看看是不是坏了？宽带费是我交的，属于我的个人开支。你们欠的公攀费结清了，我自然会恢复。不就几百块钱吗？至于吗？这不是信用的事儿。另外，逾期的违约金按咱们之前约定的比例计算，一共787.5块。你真是钻钱眼里了！儿子，这可怎么办？网没了，你爸的养生视频都看不了了。妈，我先把钱转给他，回头再说。好，网络半小时内恢复。以后有账单麻烦及时处理，我不想每次都闹成这样。这日子没法过了，这个媳妇儿心眼跟针尖似的。是咱们先欠的钱，怪不着人家。我没疯，我只是在用你教我的方式生活。这也太细了，连我上次买的那盒鸡蛋钱都送进去了。妈，您就别看了，看了也是添堵啊。之意，我们谈谈。没什么好谈的，按账单付钱就行。你非要这么斤斤计较吗？是你们非要打破规则的。之意，我知道我妈她不对，可你就不能睁一只眼闭一眼吗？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周浩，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了3年，换来的是什么？这日子还怎么过？你眼里到底还有没有这个家？我眼里当然有这个家，可这个家里从来没人把我当过一家人，只有需要伺候的时候我才是儿媳妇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只想要一个公平的家，仅此而已。可惜，从来没人愿意给我。你冷血，不近人情，眼里根本没有这个家。双标没有契约精神的人是你，嘴上说 AA， 心里想的是让我无偿伺候你全家。陈之意，你别太过分。这个杯子是我买的，180，记得加进账单。我当初为什么要定这个 AA 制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只想享受权利，不想承担义务。儿子，这个家会走到今天这一步，不能全怪之意，你自己心里得有杆秤。之意，明天是我爸生日，咱们一家人出来吃顿好的，缓和关系。我请客，不用你花钱。好。之意，多吃点儿，一家人和气气的多好。谢谢妈。爸妈今天开心吗？开心，还是我儿子孝顺。之意，今天这顿饭一共3600，虽然说好了我请客，但毕竟是咱们一家4口的共同消费。你看咱们是不是还是按老规矩？就是随口一说，大家别当真。不用圆场。周浩，你说的对，咱们就按老规矩来。稍等，我算一下，很快。这日子
没法过了啊！对对对 ，AA 好，亲兄弟明算账，一家人也得算清楚。好，既然要 AA，那咱们就算清楚。这顿饭总消费3688，4个人均称的话，人均922。但爸点的那瓶茅台1880，我和妈都没喝。这瓶酒的钱得您2位均分。妈点的那份燕窝388，是您一个人吃的，得您自己承担。剩下的菜品咱们4个人均分。算下来，爸和周浩每人付944酒钱加180菜钱，一共1024。妈付388燕窝钱加180菜钱，一共568。账单我已经结了，你们3位一共转我3508就行。爸，生日快乐！这顿饭很好吃，谢谢周浩请客。谢谢周浩请客。是现在转，还是我回去发明细给你，再加违约金？师爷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今天是你爸生日，你存天要的不痛快是不是？妈，我只是在遵守咱们家的规矩，是您说的，一家人也要明算账。你这是强词夺理！妈，账是知意算的没错，但道理他也没说错，是我先提的 A 杯，怪不到他头上。好啊，周浩，你现在是要跟你妈唱反调了？我只是在陈述事实。爸，生日快乐！希望您今天对咱们家的 AA 制有更清楚的认识。我吃好了，你们慢用。妈，您先别追，回去再说。周浩，你今天怎么一句话都不说，就眼睁睁看着他这么对你爸？你爸过个生日，闹成这样像话吗？妈，饭桌上你也听见了，是我先提的 AA， 怪不到知意头上。现在是要向着外人说话了。行了，妈，进屋再说，别在门口喊，让邻居听见不好。听见怎么了？我还怕丢人？丢人的是你娶的媳妇儿，一瓶酒都要分开算，一碗燕窝都要扣我头上，他把咱们当什么呢？妈，您先坐下歇会儿。我坐不下，今天这事儿不说清楚，谁也别想睡。周浩，你给我句准话，你到底站哪边？妈，没有什么哪边不哪边的。没有。好，那我问你，今天在饭桌上他一笔一笔算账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拦着？我怎么拦？他说的都是按之前的规矩来的。行，我算是看明白了，你这个儿子指望不上了。这个家怎么就闹成了这样？什么破规矩？那个 AA 制当初就是你要搞的，现在好了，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够了，周浩，我问你，当初你要搞这个 AA 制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今天？老头子，你别打断我！你爸说的对，这事儿全是你自己闹的。当初什么都要分一半，现在人家按你的规矩来，你又受不了了，你怪谁？我跟你妈坐了1天火车过来投奔你，你让我们住进来，连跟你媳妇商量都没商量。我们在这住也不是，走也不是，连用个洗衣机都要被人算钱。你妈60多岁的人了，受这个委屈。老头子，你也别太往心里去，都是那个媳妇儿闹的，跟儿子没多大关系。行了，都少说2句，明天我自己找知意谈谈。谈什么？谈的有用吗？你哪次说得过他？周浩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媳妇你处不长久，不行就离，离了妈给你找个更好的。你表姐单位新来的小姑娘，人长得好，性子也温顺。妈，您别说这个了，说正事儿呢。你跟他过下去，这辈子都安生不了。离婚哪那么容易？房子首付我付了一半，房贷也还了一半。离婚的话，那就让他净身出户。怎么可能？他也出了钱，法律上什么法律不法律的？你就是太软了。行，你不管，我来管。我明天就给你姑姑打电话。妈，您别打，别把事情闹大了。我是为你好，你自己拿不定主意，还不让别人帮你。姐，是我，姐，你可得给我做主，我在浩浩这里受老罪了。他那个媳妇你都不知道。怎么了？这是慢慢说。今天他爸过生日，全家去吃饭，他拿着计算器一笔一笔算，我吃了什么，他爸喝了什么，算得明明白白。最后说我们仨欠他3500多。姐，你说天底下有这样的儿媳吗？还有这事儿，这也太不像话了。我还能骗你？我活了58岁，从来没被人这么当面算过账，脸都丢尽了。出了这个包间的门，我这脸往哪儿搁？
那浩浩怎么说的？浩浩，你别提他了，一句话都不敢说，跟个闷葫芦似的，一点都不像我儿子。行了，我知道了，别提了，这事儿我来处理。明天我给志毅打个电话，问问他到底是怎么想的。姐，你可得好好说说他，也就你说话他还听得进去。这个家我说了算。妈，您昨晚跟淑芬姑姑说了什么？该说的都说了，你姑姑最会讲道理，她出马，陈志毅总得给几分面子。这不是面子的事儿，生日宴那笔账本来就是咱们理亏。你还替他说上话？行，你软，让你姑姑替你硬。别说是我让你打的。桂芳，少折腾了。志毅那孩子不像好欺负的。你懂什么？我是为浩浩争口气。救兵来了。姑姑好，您找我有事儿？志毅啊，是周浩姑姑，我问你，你公公过生日，你当着全家人面拿计算器算账，这事儿合适吗？我觉得挺合适。你说什么？姑姑，您可能只听了婆婆的一面之词。这顿饭是周浩说要请客，吃完又反悔要 AA， 婆婆亲口说一家人也要算清楚。既然都要 AA， 我按人头算明白，没什么不对。你婆婆可不是这么说的。那您不妨问问周浩，那天到底是谁先反悔请客？我这里有聊天记录截图，随时可以提供。姑姑，我下午还有项目会，咱们长话短说。就算是 AA 也不能算这么细，一家人吃饭，谁吃了什么，谁喝了什么，都掰着揉菜，像过日子吗？姑姑，我跟周浩结婚3年，卫生纸各买各的，水电精确到分，规矩都是他定的，3年没人说不对。现在他父母来了，同样的规矩怎么就不行了？能一样吗？那是他爸妈。您说的对，那是他爸妈，不是我爸妈。他要尽孝，我支持，用他自己的钱承担都可以，但不能打着 AA 的旗号让我跟着买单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倔？我不是倔，我是在守约。我给您算笔账。公婆住进来后，水电燃气每月多了800多，公共区域消耗翻了1倍，洗衣机被私用，还弄坏了我3000块的真丝衬衫。姑姑，您做生意的，觉得我哪一笔不对？我知道你有委屈，可过日子不能算太死，难得糊涂。这话您应该跟周浩说 ，AA 是他提的，不是我。还有件事儿，婆婆跟您说我当着服务员的面算账。是啊，事实是我们在包厢里，门关着，没有外人，我是结完账之后才核算的。姑姑，若您听到的版本和事实有牵触，您可以自己判断。这跟你婆婆说的不太一样。不一样的地方我都可以举证。姑姑，我不是来吵架的，我是来把账算清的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就这么僵着？这应该是周浩该考虑的事。之言，我也不是来吵架的。你婆婆脾气急，说话不好听，但心不坏。我没说她心坏，我只是在遵守这个家的规矩。可浩浩夹在中间也难，你就不能给他个台阶？台阶我给他3年了。他提出 AA 那天，我签字，他父母来住我没闹。台阶不是让我一直跪着走。行吧，我说不过你，但姑姑劝你一句，别把自己活成计算器。谢谢姑姑关心，计算器至少公平，双标才伤人。我午休快结束了，先挂了。桂芳，我跟志毅谈过了，这孩子逻辑清楚，账也实在。我看你们家这 AA 是浩浩自己挖坑自己跳。姐，你怎么替外人说话？我不是替谁说话，我是怕你们把事闹僵。你要真为浩浩好，就别再逼志毅当免费保姆又当提款机。那你说怎么办？总不能让我一个做婆婆的低头吧？低头不难，难的是你们只想占便宜。生日宴那3500多，浩浩要是真讲 AA， 就该他自己掏，别推给媳妇儿。好，你们都说我有理说不清，那我就换个法子，我就不信亲戚上门，他还能当着人面算账。来，哎，浩浩有福气，娶了个能干漂亮的媳妇儿，家里收拾的干干净净。能干是能干，就是太较真儿，什么都要算钱，一点人情味都没有。我们住这儿，连房租水电都要跟我们算。婶子说这些干什么？表叔表婶别见怪，不是我要算，是我们家一直实行 AA， 开支均摊，财产分开，规矩是周浩定的，说这样平等独立最健康，我只是执行。年轻人讲平等，长辈住几天也要收钱。住可以按协议来，公共区域占用、水电分摊、私人物品损坏都有价目表，我可以给你们看。行了，人家小两口的事儿，咱们别掺和。掺和什么？我是让他知道亲戚都看不惯他。桂芳，你这媳妇比会计还会计，可不是吗？我们老两口来儿子家，倒像住旅店。旅店至少明码标价。你们当初定 AA 的时候，可没说过长辈免费。志毅，亲戚面前少说2句。少说2句，是不是又要我单方面吃亏？周浩，协议是你签的字，不是我。表叔表婶若不信，可以拍照。第7条写得很清楚，任何新增居住人员，公共区域费用按人头分摊。该劝的劝了，该忍的忍了，
接下来不能再等他们良心发现。陈小姐，材料看得怎么样了？够了，他们现在要逼我净身出户，我想正式走离婚程序，财产分割按出资和协议来。你证据链很完整，表亲施压、双标 AA、财务损坏都能形成闭环。下一步，先发律师函，固定对方态度，再立案。发吧，请把赵桂芳在电话里说让他净身出户的录音一并附上。明白，函今晚就能送达。陈之意，你玩真的？我从来不开玩笑。你要离婚，要净身出户，可以，法庭上见。他怎么敢告我们？不是告你们，是告离婚，谁出资谁举证，谁违约谁承担。你们定的规矩，法庭也认。之意，咱们能不能什么？能不能继续让免费伺候，再背一个狠毒媳妇的骂名？周浩，你当初说谁也不欠谁，今天我就让你看看什么叫一欠一清。把那些转账记录删了，就说他伪造，房子首付是咱家出的，他别想分走一分。妈，删记录犯法的。姓人还想分咱家的房？房本上有我名字，首付我也有转账凭证，删记录，郑律师已经做了公证备份。还有，你们让亲戚上门施压，散布我没人情味的话，聊天记录我都有。继续闹只会增加精神损害的主张。对方律师联系我了，想调解，让你撤诉，条件是你净身出户，公婆继续住。他们还真敢开价，房子首付我有转账记录，婚后还贷我有流水，他们住进来8个月，占用费按市价核算，附件里写的很清楚。你怎么想？不接受，该还的还，该分的分。孩子抚养权我不要，房子按出资比例，婚后共同还贷部分依法算，他们住进来的占用费、损坏赔偿一并结算。对方可能还会拖，试图舆论施压。拖一天，占用费多算一天。舆论方面我证据齐全，不怕他们编。好，那我回复拒绝调解，按期开庭。双方再考虑一下，家庭矛盾宜解不宜结。我当事人愿意补偿5万元，双方好聚好散。5万，3年 AA 下，我方当事人净支处理机会成本远超此数。生日宴3500多，真丝衬衫3000，8个月占用费单项加起来就不止5万。且对方母亲多次言语侮辱、侵占财物，我方保留另案主张。我不接受调解，要么按法律分，要么继续拖，拖一天，占用费多算一天。毒的女人，好好瞎了眼才娶你。请控制情绪。我当事人母亲情绪激动的言论不代表我方立场。之意，一定要走到法院吗？咱们谈谈，我可以让妈他们搬走。谈可以，通过律师谈。你当初说谁也不欠谁，那就一欠一清，别再混着人情和算计。我知道我以前双标，可房子按出资，你付了多少，法律认多少，别在门外演，去跟你的律师演。那3500多，我可以现在就转你。生日宴的账早寄进诉讼材料了。周浩，你欠我的不是一顿饭，是3年把规矩只捆在我身上的自私。谁怕谁？被告在婚姻存续期间，单方提出极端 AA， 却要求原放承担传统儿媳义务。被告父母长期居住，侵占原放财物，均有书证、转账记录、维修当据为证。被告母亲要求原告净身出户的通话录音。第6项，亲戚上门施压的现场录音，请求法庭依法支持原受诉求。我说什么说？让他说，看他能翻出什么花来。原告收入高于被告，应多承担家庭开支，而非反向索赔。AA 协议由被告提出并执行3年，原告只是对等履行，双标不能成为免责理由。收入高不等于必须补贴男方全家。被告，你对这些证据真实性有异议吗？没有。你胡说什么没有？我不是不能付出，是不能只付出不收回报。周浩提出 AA 那天，我说好，他父母来住没商量，我也忍了。我可以接受共同承担，但我无法接受我的付出被视为理所当然。你主张的占用费依据是什么？房屋面积、公摊比例、水电燃气增幅、市场租金参考价都在附件里，每一项可复核。另外，生日宴3500多，真丝衬衫3000，对方已在质证环节承认真实性。原告是否考虑过如此计较会彻底摧毁夫妻感情？感情若只靠单方面牺牲维系，那不是感情，是剥削。摧毁他的不是我算账，是双标。可见，原告行为符合双方合意，并非恶意刁难。即便有协议，原告在公共生日宴上当众算账，仍严重伤害家庭感情。审判长，生日宴在包厢内进行，结完账才核算，没有当众羞。若对方坚持感情，请解释为何感情可以单向消耗我的劳动与金钱。师爷，我错了。你的错留给判决书写，别在这儿演。赵慧芳，你让他了！妈，够了！
本判决为当庭宣判，判决书将于5日内送达，双方应在判决生效后15日内配合办理产权变更及款项支付。12.3万。当事人建议先履行判决，避免强制执行。对方若拖延，我们申请强制执行。我等得起，3年都等了，不差这15天。都是那个狐狸精害的，房子没了，面子丢尽。是你我贪心，怪不得人家按规矩来，是我们先坏了规矩。你胡说什么？咱儿子工作还在，家还在，是我们把日子过窄了。你再闹，连儿子都嫌你。赢了，赢了，不是赢了他，是赢回了我不必再忍的那部分人生。喝酒，我请。等我先把房本变更办完，这一次名字只写我自己的。这户型采光真好，挂出去很快就能成交。志毅，我跟我妈断绝来往了，我们重新开始，我取消 AA， 工资全交给你。周浩，判决已经下了，你现在的神情比当初的算计便宜。知道我以前混蛋，可我真的爱你。你爱的是有人免费伺候你爸妈，还替你承担骂名的人，我不是。这就是你说的断绝来往。妈只是送我花留下，折现后从你该赔我的占用费里扣，人请走。再闯进来，我报警。听说他天天在楼下等，等是他的事儿，我不下楼。郑律师说过，骚扰可以申请人身安全保护令。你现在什么打算？换个小一点的房子或者租房，先把日子过清爽。工作这边，所里升了项目经理，我活得很体面，不后悔。后悔的是没早点按协议活，别的没有。你妈怎么说？她说，女人可以温柔，但不能没有账本。这话我记一辈子。对了，他妈昨天还在小区群里骂你，我截图发郑律了。做得好，网络造谣也是证据。这杯咖啡我自己买的，不用跟任何人分摊。志毅，你这段时间家里事儿多，还能扛大项目，所里看中你，有个外派审计的活儿，去南方3个月，你愿意接吗？接，越远越好。家里都处理干净了。干净了，谢谢所里给我试做，比给我同情有用。行，项目资料今晚发你邮箱。结婚3年 AA 到最后1分钱，不是我的婚姻年数，是你们教会我的算法。从今往后，我只给自己记录。周浩已付清占用费和赔偿，房产过户手续下周办帖。辛苦郑律。这种案子证据意识太强，对方几乎没有翻盘空间。职业习惯，婚姻里我也当了一回审计师。这套房的首付、月供、尾款，每一笔都是我自己的名字。我就见他一面，我有钱，我可以。先生，人家留了话，再骚扰就报警，您别为难我。先生，我就现在，你把这样成了。他以前不会这么绝。先生，里长了，您真闹上新闻，工作真没了。心软一次，够我学一辈子。房钥匙拿到了吧？拿到了，等我回来请你吃第1顿饭，我请，不用 AA。对了，郑律说执行款都到账了，你那边确认一下。确认了，这一笔钱干干净净是我的。好好干，回来咱们吃火锅，辣锅你说了算。行。1块5毛3的电费，我当时怎么就只觉得是你小气？各花各的，互不依附。原来依附的从来只有你。陈经理，要不是你盯得细，我们年底就要亏一大笔。账面上的洞早晚会漏风，早点查比晚了好。听说他刚离婚，一点看不出来。人家是靠本事吃饭，不是跟钱佛。法庭上都赢干净了，牛着呢。这边顺利，你别担心。你妈那边怎么样？我妈说早看出周浩家不对劲，让我别回头。你呢？我给你介绍个正常人啊，不搞 AA 那种。感情可以慢点来，底线不能再糊。郑律说你人保材料快批了，
他再敢堵你，直接送进去。这一次我不给别人第二次机会。对了，周浩好像被公司停职了，他妈在老家到处骂你。桂芳，我听说法院判了，人家是按出钱分的，首付人家也出了一半呢。他信金山当初装鞋不就是为了骗房？我那天去浩浩家，人家把协议摊桌上，字都是浩浩签的，这咋能全怪媳妇儿？人家3年流水都在，骗什么？是我们想占便宜没占成。生日宴3500，衬衫3000，占用费12万3，哪一笔冤枉咱们了？你胳膊肘往外拐！我往外拐，我是怕你再闹，连儿子都嫌你。今晚他只请凌晚，不请过去。敬你，敬没把自己活成免费保姆的陈之一。也敬你，一直让我别怂。之一，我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周浩，公共场合别让我难堪。戒指你买的时候花的是谁的钱？如果是你的，发票留好，别又算到我头上。你就这么恨我？我不恨你，我只是不再爱你，也不再信你。别理他，我们走侧门。他还要脸吗？他要的是观众，我不配合，戏就演不下去。需不需要申请人保？证律已经备好了，他再来就按流程走。刚才那视频我拍了，发证律，发。餐厅闹场，够再加一条证据。以前觉得离婚是天塌，现在才知道塌的是别人搭的歪楼。法院很快会出裁定，他若再跟踪、围堵、闯入，可直接报警。麻烦你，我不想再跟他有任何私下对话。你做的对，很多人输在最后一软，你没有。软一次就要还3年，这笔账我算过了。餐厅闹场的视频我看了，够证明骚扰持续性。裁定下来后，我会第一时间通知你。好。期待没有错，错的是把期待交给不值得的人。私生活我不管，影响公司形象就得管。你先回家反省，反省好了再说。领导，我别解释，公司不需要会上热搜的产品经理。规矩是你定的，我只是执行。法官，我是想挽回。挽回不是骚扰的理由，违反裁定，情节严重的可拘留。当事人签收吧，别再冲动了。这1年，我失去了一段婚姻，拿回了属于我的那部分财产。也拿回了对公平的定义。AA 不是错，错的是只绑别人不绑自己的双标。妈，我很好，明年我带您去旅行，费用我全包。这次不叫 AA， 叫孝顺。人保裁定已生效。收到。明年只对自己好一点。都是那个女人害的，房子分了，钱赔了，浩浩工作也没了。你干什么？我去儿子那儿看看，他工作丢了，不能不管。管他干什么？都是那个女人的错。错的是我们，你再骂，儿子也回不来这个家，也回不来正常日子。我为他操心一辈子。操心不是算计，人家之意3年没亏待浩浩，是我们亏待了人家。对不起，若有用，要审计员该干什么？庆功，今晚不许谈前夫，不谈。今晚只谈明年。我买了你爱吃的草莓蛋糕，全款我付，不用 AA。这听起来比任何情话都动听。陈之毅用专业帮客户煮漏，也用专业给自己人生煮漏。希望大家向他学习，守住底线，也守住自己。账可以算清，日子不必委屈。谢谢所里，谢谢我自己。明天还有项目会，清醒着庆功。今晚你就是女王，女王不敢当，只是终于不用在自家客厅里当免费会计了。还会不会再爱一次？
会啊，但下一次爱是分享，不是分摊，谁付出谁看见，谁尊重谁留下。说得好，那你这居民结婚35年 ，AI 到最后1分钱，到底什么意思？意思是有的人结婚3年，却要把账算到骨头里；有的人张口35年，其实1天公平都没给过。我这一生不再替别人 AA 了。那你现在幸福吗？幸福谈不上，踏实是真的，踏实比糊涂值钱。行，踏实女士，走回家吃蛋糕，剩下的咱们明天再聊。好。